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前少。最近在莫斯科航展上首次公开亮相的苏75将军这款先进的隐身战机，引起了公众和媒体的广泛关注。首次亮相的苏75，它到底是个什么产品？是全齿形样机呢，还是原型机呢？那么开始媒体的报道两极分化，有的认为它就是一个全齿形样机，是不能飞的一个东西。但是俄罗斯联合飞机公司总经理尤里斯柳萨尔称目前首次展示的将军战斗机并不是外界预计的全齿的模型，而是一架真正的原型机。不过媒体不能确定它是否具备飞行能力，可能是用于静力测试的原型机。那么现在就出现了两种不同的说法了。它到底是全尺寸模型还是真正的原型机呢？其实即使是原型机，它也分为好几类。比如说主要用于静力测试的，还有一个用于雷达测试的所谓的原型机。那么无论是用于静力测试的还是用于雷达测试的，它们都是不能飞的，光是一个壳子。因此你把它说成是全尺寸模型也不为过。因为这些进行静力测试还是雷达测试的这个所谓的原型机，基本上就是一个空壳子。这次展出的这个方案从座舱看，它又确实有座椅，有这个综合显示系统，似乎拿这么一个东西进行静力测试，或者是用雷达测试，比如架着一个很高的台上进行测试，又不太像。那么到底这个能不能飞不知道，它是一个什么性质的模型或者是样机也不很清楚。但是不管怎么讲，大家对它的外观设计或者它的这个综合性能评价目前也是两极分化。美国人认为它很多地方抄袭了美国的 X-32以及 YF-23的布局以及细节设计，但也有人讲苏75是个天才设计，它的很多这个设计理念超过了现有的美军的一些隐身战机的设计概念。那么它到底是抄袭还是独创？我们来做一个分析和比较。美国人为什么讲苏75将军这款隐身战机抄袭了 X-32和 YF-23呢？首先，它的气动布局采用的是无尾式气动布局，没有水平尾翼，只有一个 V 字形的垂直尾翼。那么这个布局看起来很像美国的 YF-23，只不过 YF-23采用的是双发，而苏75的动力装置为单发。那么单发和双发的进气口的设计或者进气道的这个配置就不太一样了。单发一般来讲只能搞成两侧进气或者是腹部进气、合部进气。这个双发它这个进气口的配置应该说就多种多样了，可以搞成两侧的，可以搞成腹部的，也可以把它分开的。而 YF-23采用是两个翼下的进气口，这一点跟苏75不太一样的。那么美国的 X-32也采用的是单发，它的进气口是合部进气，这个河马嘴其实更像苏75。但是如果你仔细分析的话苏75的进气道设计虽然和 X-32有类同的地方，但是也有它突出的特点。比如说它的合部进气不仅仅是放在机头或者机身的下方，而是延伸到了机身的两侧。综合起来看，它似乎是把两侧进气和腹部进气的设计合二为一了。两侧有比较窄的两个进气缝，下面可能稍微大一点，形成一个 U 字形的进气截面。这个恐怕应该是苏75的独创。那么这样的一个设计有没有好处呢？我个人看法，从隐身的角度讲是有好处的，因为发动机的压气机在这样一个进气口里面是很难被前方射来的雷达波直接照射到的，对于改善它的前方和侧前方的雷达隐身性能有好处。另外如果你仔细观察一下的话还可以发现它又有点类似于 F-35或者是歼20的那种棒式进气道，机头后方略微鼓出，这种鼓出应该说对于改善它的高速飞行性能以及各个不同速度阶段的性能也是有一定的好处的。可以讲吧，它结合了棒式进气道和 X-32这种河马嘴的设计，最后独创出了他们这么一个特殊的进气构型。这个构型对隐身有好处，但是也会带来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表面积太大。表面积大了以后会影响到它的阻力，特别是进气口里面的阻力，而且
负面层影响的区域呢会有所扩大。无论是机头的负面层，还是进气口两侧下方的负面层，都会对正常进气造成一定的影响。可以说，这样的一个设计呢，有利有弊，到底利大还是弊大？最终呢，我们还得根据它是非的情况进行相应的观察。其他方面的设计独创呢，很多地方是集中在弹仓的布局，它的侧弹仓和美国的 F-22不太一样，和苏-57呢也不同，反倒是比较接近于 F-35，而且弹舱门并不是规规矩矩的矩形或者是前后圆带锯齿的这么一些开门结构，而是个呈三角形的这么一个结构。这个三角形的舱门看着还比较大，似乎呢它是和起落架舱门呢结合起来一起使用的。那么这个弹是放在弹舱里的，还是挂在弹舱门下面的？目前呢，我们从照片上还看不出来。那么不管怎么配置，起码它和美国目前采用的侧弹舱的设计有很大的差别。另外呢，该机还有一个机腹弹舱，这个机腹弹舱据推测是和苏-57这款隐身战机采用的机腹弹舱是一个类型，只不过苏-57呢是前后串列了2个弹舱，它呢只有1个弹舱，弹舱里面可以挂2枚，也可以挂3枚空导弹，或者是精确制导的空对地导弹，或者是反舰导弹等等。这样的一种设计可以说沿袭了很多苏-57的一些成熟的经验，甚至呢是把苏-57的这个弹舱直接搬过来了。因为弹舱的设计比较复杂，试飞测试的工作量也很大。如果他把一个成熟的弹舱直接移植到这款中型战机上，那么可以大大的缩短它的研发进度，再加上它的座舱盖以及座舱内部的一些配置和苏-57呢都非常类似，这个呢也可以缩短它的研发进度，降低它的研发成本。那么从气动布局这个角度讲，它现在采用的是无尾式气动布局。无尾式气动布局特别适合高空高速飞行，像法国人特别喜欢采用这样的气动布局形式，比如说幻影3、幻影5、幻影2000等等。但是俄罗斯或者是苏联的战斗机过去是很少采用无尾式气动布局的。那么现在它为什么改换门庭，转向了无尾式气动布局呢？那么最终搞出了这个方案，和欧洲国家，比如说法国、德国现在的联合开发的下一代战斗机，以及英国的暴风这种下一代战斗机呢，就非常接近了。我想更多的它是可能从降低雷达反射截面这个角度来考虑的。再一个呢，就是它的红外隐身的考虑呢，也要比其他的一些机型可能更周全一点。它的尾喷管伸出的这个长度呢不是很长，被包裹在2个 V 字形的双垂尾中间。那么从很多的角度来探测它的时候呢，很可能你就看不到它的尾喷管，因此它的红外隐身性能也会因此而有所改进。再有一个比较独特的设计呢，就是它沿袭了苏-57的全动式垂直尾翼，甚至垂直尾翼的形状呢和苏-57也类似。那么这些沿袭的技术以及它独创的技术综合起来看，最终呢它能够得到一款比较好的隐身性能平台，同时呢也可以大大的降低它的造价，缩短它的研发周期，从而为俄罗斯空天军和其他的第三世界国家开发出一款性能比较优秀，同时呢价位呢又比较低的先进隐身战机。这款隐身战机在速度上有可能压过 F-35，在机动性上也要比苏-35强，因为它很可能会采用推力摄像技术。那么最终它靠什么来和F-35竞争呢？性能和价位。那么只要这2个方面把握住了，今后它进入世界市场就会占据相当大的优势，这一点恐怕会对美国的 F-35构成相当大的压力。好，今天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感兴趣的朋友，我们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交流讨论。我们下期再见。